断了几层，断了谁的魂？全民老公许光汉、张清芳、不老男神小旋风林志颖、音乐魔女范晓萱、彭佳慧、马吉大哥、修比都华的更红以及小钟哥。虽然我出道比你早一点点，但是我也是从小听你的歌长大的。谢谢。没有，真的真的，你的音乐真的让这个世界变得非常非常的美好。谢谢。我们也很庆幸能够活在有周杰伦的年代。谢谢冠哥，谢谢冠哥，谢谢你的音乐。我觉得很高兴这个地球上有周杰伦。哎呦，我真的不知道发生什么事，我刚刚在后来跟小孩子玩，突然间有人啊就跑来说、快快快快化妆化妆。我说什么事、你从刚刚素颜马上变成这样啊、你的歌我很都很会唱。我知道你很会唱。对，这个不用你讲。那我们就来歌浅，谢谢。是吗？开玩笑，开玩笑。菊花台送给大家，掌声鼓励一下，好不好？来。菊花台满地香，你的笑容已泛黄，花落人断肠，我心事静静看。北风乱，夜未央。断了几层，断了谁的魂？同志们一盏盏灯进大的山门，容我再等历史转身，等旧乡村，等你，等一句古镇，一纷纷旧故里草木深。城郊牧笛声落在那座野村，缘分落地生根是我们。菊花残满地香，你的笑容已泛黄，花落人断肠，我心事静